今日请坐。大家早安。我想可能今天是太多学员跑去那个流亡政府的广场要看那个流亡总统再度就职啊，所以就没有时间来桃园，可能是这样。没想到他们这样就淋雨回来，可能感冒，明天要送医院。台湾常常是这样，所以我太太叫我不要去。我是在民政府做最低调的角色，我是躲在后面。如果你去游行抗议，日本交流协会、美国在台协会，你看不到我，我在对面给你们鼓励。你没看到最近报纸有一个法国人，你看到那个消息没有？他说他跟台湾女孩子结婚15年，他要加入民进党，他写信给民进党，民进党就给他回信说，外国人不可以参与政治活动，所以送他一个小奖状。民进党自由，对不对？但是不能加入，所以我也是一样。既然拿了居留权，永久居留权，但是基本上还是不要参加政治活动。这个是台湾的那个，所以上个礼拜他们又跑去什么王本虎的节目跟他们讨论啊，我就说我不要去，因为我不适合出来太公开的地方啊。如果是这里几个学员、几十个学员，或是在中南部有什么会场，大家讲一讲，这个比较没关系。但是不是在街上了，也不是在电视上的谈这个。基本上是这样。所以平常我们在上课的时候，我都谈一点什么美国精神，或是美国宪法这种精神。这个话题比较适合我谈一谈。一路走来，我们就是从美国精神基本那个架构来看台湾的地位。就是说今天所有的学术论文来谈到台湾的地位，但是你翻开所有的学术论文，坦白讲也没有。我跟林秘书长看过几百篇了、啊、中文的英文的，他没有提到重点，他从开始没有提到重点。他们这个什么叫开始，有两个开始，一个是1895年的马关条约，有的人从那里开始啊，有的人从1945年的那个日本投降那边开始，但是他就没有提到重点。1895年他如果从马关条约开始，他们就说哦，马关条约什么不合理，所以就马关条约废除。但是马关条约可以废除吗？有这种情形吗？你不用头脑去想，你用膝盖去想。你跟你的朋友有个合约啊，哪一天你打给他说我废除啊，可以这样吗？可以，你看条约第几条有这样的条文，有这样的条文。或是哪一天那个男的走在街上，哇，看到人了，哇，这个女的好漂亮，哎，小姐，要不要喝咖啡？去喝咖啡。嘿，干脆你嫁给我，我很多财产。啊，你说等一下，我打给我那个原配啊，我打给，喂，哎，对，今天我已经要宣布离婚了，哈 ，OK， 拜拜。这样可以单独废除吗？这世界上没有这样子啊，世界上没有这样。所以我每次碰到那些中国人，他说马关条约不合理、不公平，所以那个无效。我说无效跟
赶快去找法院去认定无效啊！你在等什么？你赶快找那个有管辖的法院，让他宣布无效。你没有宣布无效，先不是你讲的，也不是我讲的，也不是某一个人讲的。对，那个闲谈呢、啊？你去拿判决给我看，对不对？判决给我看。美国曾经有两个州之间在争那个边界，啊，那个对那个州之间争那个边界，那个最高法院有原始管辖权，他们就把这个争执送到最高法院，啊，最高法院他就做一个认定，从历史，从法理，曾经有什么条约，或是甚至于追溯到这个英国殖民地时代，他去看当时是什么弄的，因为以前都是殖民地嘛，所以他做出一个判决啊，那样就有效啊。所以刚好你的房子在这个地方，昨天你是乔治亚州，今天你是佛罗里达州，有可能啊，有可能。那这个就是这个判决嘛，那个判决有效，他在认定嘛。所以国际事务也是一样。OK。那如果从1945年开始，啊，他们都会谈哦，蒋介石来，啊，但是忘记很多重点。我刚来台湾的时候，我们有几次我参加的那个，其实刚开始来我不是很热衷于教英文，我比较喜欢做一些编辑的工作，所以我都教一些新闻社什么做一些编辑啊翻译的工作啊，他们有时候有员工交流了嘛，啊，我们去中南部啊，到那个屏东啊台南啊，啊，碰到当地人，他说哦，美国人哦，来来来，我给你看，我们这里你一定要看，来来来，你带我看啊，我带这个美国人走，我半个小时回来，哎，我带我去，哦，开车，哦，开过去，然后那边他说你看这边就是这个洞就是你美国人炸弹吼掉下来的吼，这里本来是有一个很漂亮的建筑物，都是你美军炸掉了。哎，我在旁边说这个老兄要不要打我，他会不会开始打我，我说哦，我那个时候我还没有出生，但是真的很对不起啊，我只能这样讲，对不对啊。啊，到屏东也是哦，那边外面有一个东西要给你看，哇，你看这么大的坑洞啊，都是你们美军的，哇，这个当初哇还好我弟弟逃走了，嘿，要不然我弟弟被炸在里面呢，啊，当时在那个我看他们飞机过来，然后逃了，哦，我听得好难过哎。但是这个从那个后来我在，因为我参加一个。我美国参加一个，我读的是宾州大学商学院，但是后来我休学一年去参加一个海上大学，他们只有轮船的嘛，啊，到世界各国，我们在船上，上课，然后到世界各国去参观的，啊，到了台湾以后，我们教授那个是到台湾是1972年就多少年前？100年前不是？82、92、02、40年前，我们教授就放一个台湾地图，说台湾的国际地位没有人知道，哎，哦，我当时听的时候，嗯，好奇怪哦。不过他说是这个中国人在管呢，啊，哦 ，OK， 当初我就这样听了。后来我读完大学，然后我考虑去做点留学，来到台湾，来到台湾以后，啊，就糊里糊涂。东忙西忙，糊里糊涂过了十几年，又跟当地人结婚了，搞补习班，完了有时候在参加一些会或什么，已经在台湾20多年，二人就在谈，开始谈台湾的地位。他说，台湾的国际地位其实没有人知道，没有敲定清楚。我说，哇塞，从我大学时代到现在，没有人讲得出来，哇，这个实在太悬了。这个太玄，那我什么时候我自己也开始研究，哎，那后来我就看到这个，其实那些南部的坑坑洞洞，那个都是关键，那个是关键。
因为如果你看过前几年不是那个珍珠港那个电影，珍珠港有个电影，他们有一些飞机他要轰炸日本，他就做一个改良，把他里面很多东西拿掉，使他很轻，然后他开了航空母舰，要让那个轰炸机可以起飞，航空母舰可以起飞，这样他尽量靠近日本起飞，然后去轰炸日本。但是他说回不来，没办法，回不来，你没有办法把那个飞机降落在你那个航空母舰上。一方面你航空驾驶没有那个经验，另一方面实在那个跑道太短了啦。所以他说你只能飞到我们盟邦，就是中国，你飞到他的海岸，你叫个平的地方降落下来，这样你就保命啊。他说你飞到那个海岸，你就记得一句话，他跟他们讲英文，他说我是美国人，他说你这一句要讲啊。结果那个美军就起飞以后去轰炸日本，飞回来中国的海岸线降落下来啊，跑过来拿着枪啊，美国人就猛讲我是美国人啊，那些人没有反应。为什么没有反应？都是日本人。你要说我他是我 America 人的那个日本人，所以你懂吗？中国的海岸线全部都日本占领掉了，所以蒋介石那个飞机有飞过来攻击台湾吗？没有，飞不出去啊，飞到海岸线都被打下来了。所以所有攻打台湾的那个军事行动都是美军，谁征服台湾，双人征服美国，这个是关键，这个是所有台湾的历史课本都刚好没讲的，刚好漏掉这一段，所有的都忘记这点，所以就说哦，台湾这个问题解不开，其实不是解不开。后来那个和平条约放弃，没有指定收受国啊，谁对台湾有管辖权，谁对台湾有支配权？美国。和平条约有写，一般人不会看。管理占领地的机构叫做什么？叫做军事政府。和平条约四条 B 就说，美国军事政府对台湾有管辖支配权，就跟琉球一样。虽然琉球后来作为联合国托管区，美国管理的，但是第四条 B 是说，美国一样对琉球有这个军事政府的管辖权。对台湾有军事政府的管辖权，军事政府按照这个战争的惯例和我们所谓的战争法，战争法是堆积这些所有的日内瓦公约、海牙公约，还有所有的惯例，还有所有这个相关学者所写的著作，都变成一套战争法。按照战争法，军事政府一直持续到有法律上的替代方案生效为止。所以到琉球的时候，1972年5月15美国总统尼克森与那个日本总理吧，已经讲好琉球还给日本。所以琉球本来是美国军事政府管辖的，后来还给日本，变成日本的管辖地，日本国土的一部分，解决了。本来美军20多年在琉球所培养当地人的政府，一个琉球民政府，培养这些人起来自治，自己管自己，自治。这个自治团体就移交给日本，所以琉球是变成日本的一部分，正式法理上。啊，台湾呢？有移交吗？没有。所以我们确确实实的知道，台湾还在美国军事政府管辖下。啊，美国要管到什么程度？
那这个是政治问题。所以以往中华民国送了很多很多的礼，可能那个故宫博物院十分之一的那些漂亮的花瓶都已经送给美国官员，做礼物啊。啊，所以美国的那些官员都在保护中华民国。你没看到去年开了几次中华民国，或是就说台湾的那个公听会，都在讲什么？中华民国，我们的盟邦。这些人的头脑还卡在60年前的世界里面，还在讲啊，我们要讲今天台湾怎么样怎么样，听不进去。所以，我们所组织的这个民政府，或是我们的法理学院，或是我们这样这个论述一路走来，在国务院的这个体系里面，会有国会，国务院跟国会有相当的交集，我们很难走，因为他们都抱着中华民国的大腿，啊，中华民国随时侵吃。那个大概一年一次，一定会吃一个满汉全席吧，对不对？哇，好好吃啊！只要在国会一年讲几句支持台湾，我就有满汉全席，还有一年三季都有很大的礼物啊。那个礼物，比如说一个古典陶瓷啊，下面那个底哈很厚啊，把它螺丝旋开，里面还有 Franklin 的那个照片，小张纸有没有？右上角写100/100的这样。哎，还有那个，所以我就比较习惯支持台湾了。他们有那个钱去花，我们这个团体没有那个钱去花，我们只能一路一路慢慢推啊。所以这个就是谈到这个论述，美国人。如果懂得那个战争事务，他知道哦，你屏东、高雄、台南，你轰炸，那这个就是产生管辖权嘛。你看每一个地方，就是因为战争接下来是进来，那个叫做占领。那台湾人还有很多美国人，一般老百姓他没有学过这个，所以他以为蒋介石。他来台湾，他的集团接受投降，接下来的法理上的定义随他认定嘛？啊，不是这样。那个接受投降以后，台湾是变成占领，不是蒋介石就可以把它归范为并吞，宣布一个台湾光复节，这个法理上无效啊。但是当然，可怜的台湾人，他说我看到有效啊。因为我看到日本国旗下来啊，日本人被赶走啊，等一下就开始屠杀啊。那这个又后来是美国没有管好啊，所以可怜的大家受害就是从这里开始。其实早出战后，像艾森豪，他我们有查得到他的内阁的会议记录啊。他们也搞不懂台湾是什么，他也没有那个没有人参加那个会议是有战争法，就战争惯例什么的那个观念没有，他没有，他们也搞不清楚。他本来艾森豪说要把台湾的定位赶快交出来，后来找不到。我们前几年我跟林秘书长有去拜访李登辉好几次，对不对？啊，我们也曾经在还没有民政府时候，就我们做里友会嘛，一两年嘛。啊，李登辉说他曾经做那个，他请12个国际法学者，他就用国家的力量嘛，他就请他们说台湾的主权怎么样。啊，那个研究计划也是蔡英文有配合来协调监督嘛。啊，好像都是请英国人比较多啊。英国人可能觉得比较有国际观还是什么，我不晓得。结果是6个说台湾没有主权。
三个说台湾有主权，不知道在哪里。啊，有三个说不知道，差不多用一年，然后李登辉那边什么，或是他的团体、他的智库，他在总统的时候就拨这个钱过去给他们，找不到，不知道。哎、啊，我们曾经到他什么红喜山庄，是不是在桃园在哪里？我们也到他那边，我在的时候我就说，哎，那个报告有没有给我们一份呢？啊，他当场在一楼的那个图书室有找一找，他说找不到。所以老人家你也不能讲太多了。我是想如果把那个交出来给我们很好的参考，但是他说他一下子找不到，所以就没了。但是我们提出来这个，我们就说，哎，用战争法就看得很清楚，美国对台湾有管辖权，美国对这个占领，美国是主要，中华民国是分配，中华民国是委任。所以为什么所有的事情好像谈到台湾，好像国际上好像中华民国不存在，有没有好像把它完全忽视掉了？那、啊、就是这个理由，美国有主要的那个管辖权，而、啊、中华民国是分配任务。所以李登辉跟我们谈这个一段时间，后来谣传有人家去找他说，这个联合论述对你很不利呀、啊。啊，如果你推广这个论述，那将来你的历史地位是什么？十二年流亡政府的总统、欸，啊，耽误台湾人走上自治啊，啊，这个不好啊。所以李登辉想一想，哎、欸。我本来是自己喊一边一国主权独立，啊，如果联合论述推行成功，我就被降级耶，哎，这个很麻烦，啊，完了以后什么民政府执政，会不会把我退休金都砍掉？哎，哎，所以他哦，这个论述很危险，所以后来他不太推，所以现在你看他。你没有听到他在讲这个，而且当初他就表示对这个很有兴趣，因为他用他的预算来研究，研究不出来，所以这个又是我们常常看到的，就是政府机关他要的是专业的文章，可以做他自己想做的一个背书啊，对不对？像这里我弄很多预算，我这里要弄一个水坝，那我请这个有关水土保持和盖水坝的这个专家来写个报告，结果他写出来的报告说这里不需要盖水坝，而且会破坏，那我就把这个报告我就放到图书馆，我就说他纯做参考，那如果他同意我盖，那我就拿出来大肆宣传，你看专家就说这个一定要盖，那这样我就可以分分工程，然后收很多回扣，然后到处大家都有红包。哎，官员就是要那个报告来做他自己想做的一个背书而已，你提出反对意见他就不太会采纳、哦、这个是我们在台湾常常看到的，也是政策乱七八糟的原因之一。所以要谈台湾的国际地位，有多少个智库跟联络要谈这个，一旦我跟联合的这个论述提出来给他们参考，他本来谈台湾国际地位就很热心，我们跟他分析这个角度，他就说那这个下一次再说好了，然后他继续开他的大事讨论会啊，都是在他的范围内去讨论，有没有？大概就是中华民国主权独立，林满红不是这样，中央研究院的什么院长、主席，他就说：“哦，台湾这个中华民国已经有主权。”啊，我就说，那美国国务卿 Power 为什么说没有主权？理由是什么？你从法理上解释为什么他说这样说？他说法理上没办法解释，但是当天他茅台酒好像喝醉了，啊，北平烤鸭好像吃撑了，所以那样不够以为参考，
就用这样的方式来给你打掉，大家哈哈笑，有什么用？他们就是这样做事。所以基本上我们从美国的那个历史和法理，我们去研究这个问题。然后台湾独立关税区也是直接这样来的，因为美国一个占领地，或是任何一国的一个占领地，它马上变成一个独立关税区嘛。美国有很好的例子，在那个美国跟墨西哥战争啊，他也占领美国南部一些省份吧。后来那个地方有销售一些货品到美国去，美国的那个海关就扣那个关税嘛，就说这个墨西哥来的那个货品要扣税，那个进口商说这个地方已经是美国占领，那不属于墨西哥的，你不能扣这个税，就这样争执，就起诉啊。这个案子一直到最高法院，就变成那个地方是独立关税区，它是墨西哥主权，但是不是墨西哥在执行主权，墨西哥拥有主权，但是执行是在美军的上面。所以后来那个好像那个进口税必须有不同的规定，不能就认为是墨西哥那个来的。所以这个就告诉我们，这个占领地跟关税的规范有很大的关系。所以这些问题就后来经过美国最高法院。然后从这里很容易看到，它是一个独立关税区或是分离关税区嘛，意思差不多。分离关税区第一个想到的占领地，所以我们一听到台湾是这个分离关税区，我们应该想到台湾是占领地，有没有这个依据？对啊，日本投降啊，投降接下来以后是占领啊。所以我们去南部，前几天我去南部碰到一些那个州长，那个台南州州长那个何州长，那天晚上啊，有几个女生到他的诊所，他是他的职业是拔牙，或是就说牙科啊。然后他来到诊所，就是那些女生就说有什么大学的活动要募款啊。那个何州长说募款，他说那这条街你们哪一家给你最多？他说200块。他说哦，200块好，我这边也不会少于200块，好好好。但是等一下我要问你一个问题，他那边有那个沙发，他就说坐下来，我要问你一个问题，为什么台湾的代表去参加什么国际比赛，然后要上台领奖的时候国旗不能上，国歌不能唱，为什么？他们说大概是中国的打压吧。他说那有没有可能历史有别的原因呢？他说应该没有吧。所以他说好，来来来，我讲给你听。我看他从9点讲到9:45还没讲完呢。所以我要回到旅馆，我先走，我让他慢慢跟他们说。所以他是机会教育嘛。那他有一段他讲的我觉得很好，他有一段他就说，如果就像那个就像你有什么事情经过法院，对不对？那比如说你开庭，你不能说并不是说第一次来我们在法官面前呢，第一次来就当场就完全解决，就是有很长的一个程序嘛。第一审还要准备，还要递状对方答复，还要再写状，然后开庭，然后又准备第二庭，然后又重新调查什么的，这个都很长的一个程序啊。因为为什么？里面可能涉及到很多复杂的这些权利义务嘛。
那他说这样对不对？啊，这些女生说当然这样对啊。他说那怎么可能四年五年打下来，战争这么复杂，这么多东西，然后1945年4月25号投降就宣布战争结束。啊，这些刚刚打的所有的权利义务有没有理清？到底要怎么恢复到一个和平社会？那个还没有理清啊。所以那不能说战争结束，不能这样讲。你随便到图书馆，99%的书，日本投降，战争结束，没有结束，那叫做交战结束，不是战争结束。战争结束是和平条约生效的那一天啊。所以如果你按照中华民国所教的法理，战争结束1945年4月25号，台湾光复，全国欢喜，7年后旧金山和平条约，多此一举，干什么？不需要啊。那台湾已经属于我的，所以旧金山没有提，那理所当然，所以台湾还是属于中华民国的主权领土啊，挥挥国旗。这个是他对历史的解释，历史的说明，历史的解释。你稍微聪明一点，是投降不是战争结束哎，这还有很多权利义务没理清哎，所以这个是暂时的一个过渡时期。军队进来那是占领，领土主权在哪里？当然还在日本呢、啊，还在日本呢、啊。当初他们这个有没有搞懂？没有啊，所以为什么？美国人没有搞懂，中国人没有搞懂，为什么当初不是叫日本人回去了吗？错了，为什么要回去？日本人从中国回去有道理，中国属于中国、欸、日本人从台湾撤走，1945年秋天，1946春天，这个没有道理啊。台湾没有过户给谁啊？当初美国人懂吗？不懂。当初中国人懂吗？就算懂，装不懂。当初日本人懂吗？也不懂。只有一个人，就是不是廖文义、廖文奎说：“哎，奇怪，现在 MacArthur 在日本都是叫做占领，怎么会我们这里说已经恢复？那哪有这个道理？”哎，国民党政府不喜欢这样的言论，哎，怎么可以这样讲呢？所以你看，按照正确的道理，他们犯了很多错，因为他们也不清楚。基层的军官他也对这个战争法也没有清楚的认识，严重的问题。高级军官，所以我刚说的连到艾森豪，艾森豪是做那个大将军呢，人家对艾森豪他就说将来他在竞选期间他说，艾森豪将军，你将来到白宫会有受到很大的震撼。他说什么震撼？他说你白宫都是这些老百姓，这些官员，你军方，你发布什么，人家马上轰，嘿，马上去做。你那个老百姓，你发布什么，懒懒散散，没有这么一个纪律啊。你会很不习惯。所以叫他们研究台湾的地位。好，下个礼拜开会，有结论没有？没有啊。继续研究好啊，这样几个月下来也没有结论啊。军方不是这样，我要你研究什么，日夜不停到研究出来为止。没有的话，那你明天派到前线，我换一批人来研究。白宫就没办法这样做，所以艾森豪后来被困住啊。杜鲁门也差不多，杜鲁门本来也是没有搞清楚台湾是怎么。罗斯福过世，在白宫什么心脏病发作，杜鲁门接任，他也说不上台湾那个国际地位，和平条约生效到底台湾怎么样，只能说日本放弃没有收受过不知道。他也作为
统帅，他也不知道战争法。艾森豪这一方面的细节问题，他也搞不清楚。那 Kennedy 更不是、啊，所以就这样一直拖拖拖，一直拖到我们用这个法理才研究嘛。所以，但是基本上这个都是从用这个美国精神，或是甚至于那个美国宪法来研究的嘛。美国宪法，当初因为我们高中老师啊，他就教我们怎么看那个美国宪法。那美国宪法就说，它可以当做你一个罗盘，明白吗？所以当初我开始研究的时候，我就想，哎，那我就用我这个高中老师这个罗盘理论，我来把那个台湾地位找出来呀、啊。所以先把所有的文件先拿来，摆在桌上，先用一两个礼拜。能想到的所有有关台湾的1895年的一直到最近，你有马关条约，你有开罗宣言 Potsdam 宣言，你有其他什么东西，到今天台湾关系法，三个公报，对不对？你把这些东西全部摆在桌上，还有台北条约、旧金山合约，这个所有的东西摆出来，等到收集齐全以后，好，这些美国总统有一些行政命令啊，有关台湾啊，好，全部摆出来，对不对？啊，这个都有以后，这个重要的国可能是跟国际法有关系的，或的这个最重要的文件能找得到，好，都找到了。好，现在美国宪法拿起来开始看，看看看，看看看，每次看，哎、啊，我有什么文件？我有什么文件？哎、啊，看看看，看看看，看看看。就看到那个什么第六条，嗯，参议院所通过的那个条约，它的位阶与宪法一样的，嗯，这样的话，解决方案矛头是指向旧金山合约，清清楚楚，其他的摆在旁边，那一定是指着旧金山合约嘛？参议院通过了，跟宪法一样，位阶高啊，哎，这样对。好，旧金山合约开始拿来，往个黄笔开始画，所有跟台湾可能有关系的，把画出来。好，日本放弃哦，美国军事政府对台湾有关系啊？什么叫军事政府？搞不清楚。不，哦，美国什么主要占领权？这个跟台湾整个地理范围、整个合约的范围好像有关系。好，这些画出来，好，从这里锁定台湾。好，回到宪法。军事管辖权，哎，军事管辖权，宪法里面没有看到军事管辖权，那回到大法官的判例，好，敲网路，美国宪法军事管辖权，好，马上出来，1866年有个重要的美国判决，就是谈美国宪法里面的军事判决，军事管辖，什么叫军事政府？那个判决都有说。然后他列出来，美国宪法承认三种军事管辖。哦，这个赶快看一看。然后从这里扩大出去，还有其他相关的案例，就这样把它拼凑起来，哦，都可以出来。结论：美国对台湾有管辖权。就这样，用那个美国宪法来指导你做了一个研究。这个以前好像没有人做过。嗯，这是我们高中。我在高中学那个宪法，这是我们高中老师教我们去刻意去研究的方针，所以我成功的用在这里。所以这个就是为什么美国精神跟那个美国宪法和台湾地位都会有密切的关系。嗯，那从这里慢慢修。那台湾关系法，那它的一个原始的那个法理依据是什么？那也可以追到旧金山合约呀、啊。对不对？你看别的国家并没有一个台湾关系法，为什么没有？而且你看那个台湾关系法不是什么时候想到哦，或许我们来做啊，慢慢做，慢慢讨论啊，它不是这样。你去看台湾关系法那个立法经过，它
这个美国承认那个中华民国流亡政府是承认到1978年12月31号台湾关系法讨论到4月中旬后来立法通过啊，特别加一条追溯到1979年元月1号1978 12月31 1979 1月1号天衣无缝啊，美国怎么管得那么紧美国的国内法国内法跟美国有关系这个关系就很特别哦。所以这个蛛丝马迹什么我们可以看看，然后从法理把它拼凑起来，我们就看到台湾跟美国的关系是不是普通的，是比较复杂。所以分离关税区，对不对？李登辉的一边一国，那只能说是中国那边，然后这边是属于美国的，但是美国的一个分离关税区。所以在1840年代，美国一直在讲要脱黄，要开脱这个西部，一直开脱到加利福尼亚。后来加利福尼亚做那个美国领土，几年以后就加入为第31州，就做正式的一州。所以美国从东海岸已经拓展到西海岸，后来继续拓展到19世纪末，已经在把夏威夷已经开始拉进来，然后夏威夷做了领土，美国领土50多年后1959年就作为美国的，大概是做第50州。那现在理清台湾的地位就再跨一步，是美国的一个分离关税区，是美国管辖，那就可以再跨越太平洋的那一段啊，直接跟中国抵抗，对不对？所以就是这样慢慢拓展。 OK， 所以我们还有几分钟，我们大概在11点左右就行，我们还有差不多5分钟。所以这个就是慢慢拼凑的一个法理，一个做法，也都是从美国的基本的那个法律结构。美国也有一个曾经有那个判决说，这个军事人员他在海外有没有受到宪法的那个限制，他有提出这样的问题。后来他的大法官也是说，也是啊，他必须受宪法的限制。所以最近几年你看那个，为了，我不知道是故意的还是错误的，就是一时的疏忽啊。但是我们从柏林，美国第二次世界大战占领那个柏林，他本来的想法就是说为了分担这个重建的一些责任和财务的分配，他就把柏林分为四个区嘛，占领柏林就分为俄罗斯区、法国区、英国区、美国区嘛，各管各的，一直到这个柏林有一天就是完全大家同意，然后就回到这个大德国。结果后来那个东柏林那个俄罗斯那一块，他就开始弄一个围墙，然后把那些人都开始征兵，然后开始对他们有各种旅行的限制，还有所有的东西。占领区可以这样吗？不太合理，不太符合日内瓦公约的规定啊。那这些人去哪里申诉？这个就困难了。你已经分四个区，那按照这个分法，俄罗斯在俄罗斯区是最高的，
啊，法国在法国趋势最高的、啊，英国在英国趋势最高的，跟谁申诉啊？没有申诉管道，哎，这个就有困扰。所以你看，在我看起来，东柏林那些人然后盖围墙的总统，那个全部是因为他的占领的安排是错误的。好像世界上没有人从这个角度去检讨，就是他当初的分配是错误的。我可以证明，后来有东德的人劫机飞到，就是飞到那个好像是美国区还是什么啊，后来就说，哎，那劫机是犯罪，那要审理，那谁去审理啊？大家来彼此负担嘛。啊，那个法国说我是没办法帮忙，我没有钱。啊，英国说这个好像不是我的事。啊，俄罗斯当然他认为那些人劫机啊就应该判死刑啊，怎么可以从我们美丽的东柏林，怎么可以飞去呢？这个是很奇怪的事情，对不对？但是人家就是要逃逸，所以后来美国只好开庭来审理。那请问谁是在扮演主要占领全国？明明是美国，所以你这样不能这样分啊，你必须有个美国是主要占领全国，或是哪一国都一样，要指定一个啊，其他分配那些。所以东柏林开始，俄罗斯开始盖围墙啊，限制他们的行动啊，甚至于限制他们金钱的存款啊，或是没收他们那些啊，那些人申诉，当然往美国申诉啊。啊，美国就必须告诉那个俄罗斯，你不可以这样，你继续这样，我把你换掉，哎，就必须这样处理，哎，那你后来最近伊拉克嘛，伊拉克联合国通过，美国跟英国是占领全国，我当时看到很错愕，日内瓦公约占领全国是单数，不是复数，哎，不是一个全体。也不是复数，它是单数。那你看我刚刚分析的那个例子，你看得很清楚。如果不是单数，会乱掉。你可以分配，但是你不能就是有四个同等或是几个同等。所以英国跟美国占领伊拉克，好，他成立这个机构，那有各种人权的问题，所以人家要申诉。这个机构，这个占领机构要成立法院，那分离军事法庭。好，那我们军事法庭，那用哪一国的法律来审理？英国？哦，我不属于英国。美国？哦，我不属于美国。哦，属于哪一国？哦，一个综合。综合怎么办？瘫痪。所以很多事情要处理，管辖的法理的什么，全部瘫痪，不知道怎么处理。这个就是因为搞错了，不能指定为双数，三个、四个、五个都不行，必须有一个主要占领全国。所以回到旧金山合约，这个是对的。旧金山合约的模式是对的，在整个太平洋地区，在这个合约范围所包括的范围内，就是一个主要占领全国，美国，其他当地的那些都是分配的。所以中华民国也是分配的，他是替美国在做，他不承认，当然他要压榨台湾人，所以他就继续我行我素。不过今天上帝给他最大的惩罚就是不断的下雨，不知道台北有没有打雷，会不会打到主要的人物，我们明天看报纸看看。好，那我们休息几分钟再继续吧。请起立，请坐休困十分钟。